这2条是最大的，超漂亮的。昨天有人抓了好多黑虎虾，今天我也带了几张网过来这里放，看能抓到多少的。这些渔船收到消息都跑到岸边下网来抓虾了。听说这2天的海底严重缺氧，导致深海的鱼虾都浮游到岸边来了。太深了我就过不去了，给大哥他们去放好了，我跟兵哥去推点虾皮。爹，弄破板的啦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台风的影响，这里都没有虾皮推的，但今天居然有虾皮推哦，而且我看他们也推了一些。不过他们的网比我们的长的可多了，我们只有他的一半了。超多鱼在这里抓虾的，都是超大个的黑虎虾。1公里长的网，估计这个时候大哥他们已经下网了啦。可以啦，不推啦，看一下有多少虾皮在里面，拎起来吧。哇塞，这么多呀！这可以哦，这虾皮都是新鲜的，还会弹跳呢，还是鲜活的哦。这超漂亮的，我们这边的虾皮一般都是拿来晒干，然后用来炒菜用的哦。走吧，上去休息一下，等下要去收虾网了，收起来了。今天推的虾皮都没有我想象中的多，我看有个人昨天不知道去哪里推的，推的超多。我知道他们在哪里推了，就是可惜离得远，没有车去。啊？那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我有车啊，我之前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9万9。这么？哇，2条，这2条啊！一大一小，哎呦，2条，2公婆可能，这个超大只，那个就小了一点了。前几天啊，他们都抓了10斤的黑虎虾，真没想到真有这么多的，超大一只哦，丢泡沫箱里。哟，兰花蟹3个哦，2个母的1个公的，后面还有一条虾呢，先解虾吧，兰花蟹上去再解了。这里还有一条虾呢，刚看漏了。兰花蟹跑不了了，就怕这个虾给跑了，所以先解它哦。都是这么大条的。哟，那怎么还有这个？哇，这个黑虎虾真大！我去找，把那个听照，哇，跳跑了！哇，天，这个虾真的是太爽了，在这里解，突然跑掉了，瞬间螃蟹都看不上了。这个黑虎虾更亮了，太爽了！这个虾须这么长哦，它这个黑虎虾，它这个身子都是黑白相间的哦，那个虾须都是红色的，超漂亮的。这种野生的黑虎虾真是很难得的，4条了，还收了一点4条了。哇，在这里，哟啊！哦，好大一条，哇，好可惜。阿叔他们看见我们抓到虾了，现在才过来下网了。水母龙利的多多。哦，2人慢点。果然是抓龙利的吧？抓龙利就是多。这张网倒没看到黑虎虾呢。哎呦，龙利鱼半网哦，这么多才收了那么一点，这么多了。这个水太高了，老是垫着脚在那里收，太服了。全部收完了啦，这里还有10几20条虾没空解呢，浪太大了，先上去再解了。收到岸边角，这个水母就跟球一样，超多人在这里挖那个油上哦。最后多说一句，瓜子二手新能源，源头直供更省钱。然后用呢？全部都是野生的哦，这么漂亮，比脸还长，抓了这么多了，前面几张网都虾解出来的啦，这么多，谁能想到居然能抓到这么多的黑虎虾，好值钱啊！这个市场买都买不到这么漂亮的黑虎虾，都是天然野生的哦，养殖的黑虎虾它是黑色的哦，没有这么漂亮的，全身都很黑。就是野生才这么漂亮，这2条是最大的，超漂亮的。今天这边好多人赶海哦，好热闹啊！因为他们得到消息，这边有好多油上的，所以过来这边挖油上。看我这后面人山人海的，这一片全部都是人。准备回去了，回去再解鱼了。今天这些网加起来有1公里长哦，就抓了这么多海鲜，龙利也有10几斤。黑虎虾是拿来做上人蒸的，鱼就拿来煲汤哦。给它下锅蒸，盖上盖子。哦，那水也开了，煮个鱼汤。
这个虾超大只，快有碗那么大了。饭前先喝点汤。哇，超鲜甜的，特别是加这个虾在里面煮，更鲜甜的。哇，有膏的，看到这么大只，就感觉它不简单哦，肯定有膏的，没想到是真有膏。这个膏啊，太漂亮了。这个肉质好嫩啊，很鲜，超好吃啊，一点都不柴的。煲汤的虾是不柴哦，不知道这个柴不柴。看看这个好不好吃？它这个还没有这个煲汤的嫩，但是它入味啊，加这个蒜蓉入味好吃的。好吃。哇塞，老妈做了10多斤的皮皮虾哦，全部都是大个头的。等等我们拿去市场卖哦，看看能卖到多少钱。一共有3筐哦，池子里面还有一些呢，还有一些鱼呢，鱼也拿去市场卖了，跟饭里面养的。好多金钗，好多条，全部倒出来，不然都不好看，不够傻人傻了。那主要是出海抓螃蟹的，然后意外抓到了这么多皮皮虾跟鱼哦。你看这个螃蟹有50多斤啊，螃蟹就不拿去市场卖了哦，因为会有老板过来收的，我们就卖这些皮皮虾跟鱼就行了。螃蟹先拿上来挑一下大小，全部都是兰花蟹跟梭子蟹来的。看这梭子蟹都是这种大个头，这么大的梭子蟹在我们这边居然算是小的哦，要跟这些母的兰花蟹算一起，算小的卖。只有大的兰花蟹还算是大个头的卖。不过今天大个头的兰花蟹也挺多的，基本都是大个头的哟。我两个在争这个肥不肥，我看看。有那个老师啊，这那个。一般般，基本都是巴掌大的，超大个头的。老板来称了，看看多少斤在里面。先称这个大的，总共46斤。哦，还有这里差不多50了，挑了一点出来吃。趁现在是下午，人量比较多，我们先拿去卖了。这要是再拿多点去市场卖的话，都不一定拿得了哦。我那车后备箱太小了。你可以把它卖了呀，换一台后备箱大一点的车，平时都能用得上的。可是我没啥经验，也不知道怎么选择渠道。我之前卖过，对比了好几个平台，快速卖车还得是5八同城，已经免费发布卖车信息，还有专业评估师上门估价，全程零费用，省时又省钱。这还挺不错的。对啊，平台会全网匹配买家，多方比价，价格合适，当天就能成交，有望能多卖20%。这可省心不少了。5八免费发，有4发5八。我们来到市场了，今天就摆在这里哦，摆在这里要收费，先卖皮皮虾，后卖鱼。这种长颈皮皮虾就比较受欢迎哦，不过这个也值钱啊。今天我们就打算卖61斤。呀，爸爸钱我斤。那就再给我，我这解咯，那解就咩解哦。哎，当然，忙不过来呀，收钱都没空。我卖了1单120，你要给弄卖的。啊，你好是吧？抖音名，啊，抖音名。谢谢粉丝支持，遇到好几个粉丝，走一下哈。大概多少钱？1毛钱啊？好货不愁卖啊，都是2斤2斤的收啊，一下子就要卖完了啊！又来，一单就收了100多，还剩1斤，就剩1斤就要收汤了，刚来就要收汤。太给我，谁要皮皮虾吗？那就抓吧，我能钓就少嘅啊，冇話巴咗係靚嘅，巴不在啲魚哦，如果崩刺啦嘅哦。可以不呀？係咪那對雞啊？喂，係給啊！好多人要這個螃蟹，但是這個螃蟹不打算賣的，準備拿給朋友的，去朋友那裡吃飯，順便拿過去那邊。
这个是短颈的哦，这个是长颈的，长颈的肉质更甜一点哦。这个价格卖的也比较贵一点，这个也就20-30块吧，价格相差一半。俺没有经验。那真的。我nghe dùng nghèo khi啦，gần nghe dùng nghèo. Bố, ở tổ hậu tiên là kiểu kìa. Thấy kiến chó不咯？kiến chó 20了，好像网上经常不好卖。那边我不敢追，我不要我把它。哎，给我一份都背吼，我試啦都生啦。我今日生我就我就。係冇試都冇咁大，那試了都生啦，那冇試也就是個背虾，然後全部稱完了，這位大哥。喂料啦，你怎么样？走了回去了，卖了500多块钱，就剩2条油去吃。